是马年的冰墩墩。亲爱的们，有没有选冰箱贴的？看这一款时来运转冰箱贴，一定不能错过。时来运转太好看了，每一个冰墩墩都长得不一样，可以贴在冰箱上，也可以当成一个我们转来转去的解压玩具。啊，这款太好看了，打开里面是一个宝盒。快看这款冰箱贴，小马带着我们的冰墩墩在我们的鸟巢当中驰骋着。还有我们的新年款冰墩墩，有镂空的，还有这个带立体浮雕的。这些冰箱贴好好看啊！祝大家新的一年马上上岸，有青梅竹马，能够马上有戏。还有这一款冰箱贴，我的妈呀，简直太重工了！你们喜欢哪一个我们的对联冰箱贴？都是冰墩墩。还有我们冰墩墩的钥匙链超级好看，冰墩墩时来运转的车挂也有。还有我们的立体的冰墩墩的冰箱贴，整个是一个过年的场景，太好看了。这是2022年的，这是兔年的，这是龙年冰箱贴，这是蛇年，这是马年冰箱贴，整个近5年冰箱贴都在这里。想要这些冰墩墩的文创好物的话，我们周一白天直播，但是周日晚上偷塔好不好？因为有些库存简直太少了，我们先上少库存的产品。